原标题，古人作字有讲究，中国给丢了。韩日还保留有句俗话说得好，坐有坐相，站有站相，中国是礼仪之邦，坐姿也是礼仪的一部分。古人认为，故事有礼仪之正，方可有心气之正也。内在礼就是外在礼仪的深层体现，所以人们在端坐时也能体现出自身内在的修养。在宋代之前，交椅还没有出现时，古人都是席地而坐。坐姿主要分成三种，第一种是既坐阴祭，也叫正坐，即屈膝跪坐，臀部放于脚跟上，上身挺直，双手放于膝上，气质端庄，目不斜视，而且讲究正襟危坐，坐时腰身要端正。有时为了表达说话的郑重，臀部离开脚跟，叫做长跪，也叫起。南宋李唐晋文公复国图局部史记中有记载，有一次西汉的中大夫宋忠和博士贾谊一起去听读者司马季主讲解古事，由于这位学问渊博的读者侃侃而谈，分析天地自然的运行规则，日月星辰的运行法则，宋忠、贾谊二人听后不由得肃然起敬，于是列英正襟危坐，把帽子戴正，系好帽带，并正衣正衣襟，端正的坐好，以表示对这位学者的尊敬。祭坐的西汉女陶俑第二种坐姿叫做夫坐阴腹，俗称双盘，即两脚交叠盘坐的姿势，两足交叠置于两股上，如同佛教中修禅者的坐姿，故又称家夫坐。第三种坐姿叫做鸡踞，即臀部坐地，两腿岔开，像个簸箕。鸡踞是不合礼节的轻慢之举，是古代不尊重人的一种坐姿。如果在身躯倾斜倚靠基案，就更是轻慢无礼了，而且妇女是不允许有这种坐姿的。鸡踞宋末元初钱玄的《竹林七贤图》在以上这三种坐姿中，祭坐是最礼貌的坐姿。当时人们就算在无席的地上，也是这几种坐姿。平时不与人接触交往时，坐姿可以比较随便，但如果与尊长坐在一起，或与友人交谈，在正式公开的场合，就要讲究坐姿了。在长者面前也要留意长者立，幼勿坐，长者坐命乃坐，守住长幼有序的原则，才是懂礼之人。古人即便是自己平时闲坐，也端正姿势，比如东晋的陶侃就是执事之侠，终日敛膝微坐；宋代的司马光平时也是晏居正色微坐；三国时代魏国的管宁五十多年来常坐一木榻，天天祭坐，从来都没有过积聚，以至于把木榻的荡膝之处都磨出了深坑，成了一个膝洞。自商周以来，正坐一直是中国人的标准坐姿，而坐这个字的本身就是指正坐。不过正坐已经在中华大地流失了。五胡乱华以后，由于胡人大量进入中原，胡床、胡坐等坐具随之传入，坐于以上的姿势因而称为胡坐。直到唐代，虽然胡风盛行，但正坐仍然是正式场合的规范坐姿。到了宋代，椅子逐渐在民间大量普及，跪坐也逐渐被胡坐取代，成为主流坐姿。中国房屋的结构也因此发生许多重大变化。中国人一直到清朝还是保留了跪坐，这种坐姿并没有彻底消失，但正坐在当今的中国已经完全消失了。现在只有在日本、韩国还保留正坐的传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